回给看的那篇文章我就打算分3部分，然后今天讲第一部分，第一部分就是简介暗物质的历史啊，然后它的性质啊这样子的东西。对，那个就是说，之所以让你看这个综述啊，因为它一个好的综述，它除了能够概括这个东西的全貌之外，它还引用很多文献的。对。啊，比如当你看这个综述的时候，你对其中的某一个小部分，假如你特别感兴趣，你就去看它的参考文献，再抠着那一部分，再继续的深入钻研，这样就很好。所以你就先从这篇综述文章开始，是吧？然后当中看到哪一块，你对那一块更感兴趣，再去抠其中的参考文献。然后第二部分就第一部分是它的简介，第二部分相当于是它给了几个暗物质的候选，然后给了一些数学推导。然后第3部分就是那个目前对暗物质所做的探测，直接探测、间接探测，还有那个核子碰撞。今天就讲第一部分比较简单，没有太多数学公式。就目前的大部分认为，可见物质就普通物质与暗物质暗能量的比重是这么多，5%、25%、70%。再一个，我们的现在探测方式是直接探测、间接探测和这个 LHC。这个我们对撞机探测。对，这个今天我们不讲。然后先讲暗物质怎么被发现的，就是它的证据，就是在这个30年代的时候，这个人他发现了那个在这个星系团中的那个气体的环绕速度与那个牛顿引力不相符，就是按照普通的牛顿引力来说，距离这个星系团的核心越远，那个环绕速度应该越下降。但是他发现那个几维克还没有研究到这么细致。就是那个旋转曲线是70年鲁宾发现，就是几维克他只是说从唯一定理去分析它的那个速度。速度不应该是这么大，是吗？对，就是说速度的话，它跟引力是成一个正相关嘛，或者成正比啊，或者是什么之类的。你一般来说，你引力越大，就是引力质量越大，你的速度就运动速度越大嘛。但是它可见物质没那么多啊，你不应该会有那么大的速度啊，所以他认为，可能还有一些我没看见的物质。对，刚刚我说的那个是在70年代，这个人发现的。就是他发现那个离那个星系的中心随着半径的增加，但那个环绕速度基本没变，就有那么一段，就是很奇怪。那么所以这也是第2个证据了，相当于。再一个，第3个是这个普朗克实验组，他们通过那个宇宙微波辐射发现，计算目前的宇宙的成分密度是这样子的。这个其实没太看得懂，它乘以这个 欧米伽 h 平方。h 平方乘以这个 h 平方。就是说它哈勃常数这个 h 也是经常有可能会有变化嘛，但是这个有时候实际观测量是直接表达为欧米伽 h 平方，所以干脆就直接把它们组合起来。然后再通过其他的几个独立的观察，就是星系团的 X 射线、宇宙微波辐射，然后宇宙中新化学元素的丰度，还有重子声学震荡，还有这个光吸收谱，就这5个是独立的一个测量观测，但都认为是有这么不可见的物质存在的。接着就简介一下那个大爆炸理论，就目前我们的宇宙年龄大概137亿年，然后在这个37.9万年的时候，这个时候有这么一个过程叫做光子脱偶，就是这个时候就开始产生那个微波背景辐射吧。
然后再，对，暴涨是在前面吗？暴涨在前面，对，就是这个先是宇宙经过先一个暴涨过程，然后暴涨过程了之后，那个宇宙温度会下降，然后再上升，这个过程就是称为再加热的一个过程，然后这个再上升了之后的温度就被认为是在那之后的最高温度以后会随着宇宙的膨胀，温度会不断的下降。对，这里面其实就是有一个宇宙演化的历史啊。如果你对这一块不是特别了解的话，也可以看一下那个温伯格写的一个科普的东西，就是反正是最初3分钟。最初3分钟。其实如果你对这一块特别感兴趣的话你就可以把这一块宇宙比如从诞生一直到后面的这些。每一个的这个过程的节点把它仔细的、深入的去研究一下，也可以作为一个本科就是认为的那个一个就是说突破，啊，因为我们现在看的这个综述是很广泛的，对，你如果抓住其中一点，就是比如就像上一段那个第一段，宇宙从暴涨或者是暴涨开始，然后一直到结束，然后再到各种辐射统治时期啊，然后它的各种过程啊，是吧？中微子透偶啊，光子透偶啊这些然后原初核合成啊，然后各种就是说各种的，比如它里面涉及到的能量啊、温度啊这些，有一些数值都是经过用现代的物理规律去推算出来的。你能够就是说，在逻辑上把这些，比如有一些结果，你能推出有一些结果来，像那个为什么在一个 MeV 的时候，是吧？中微子透就是那个温度啊，其实温度跟能量是相联系，它这个也是通过热相互的那个估算出来。好多这些里面涉及到的宇宙年龄和温度，都是通过现在的物理规律推算出来，所以你能够重复的去推算一下里面的一些时间节点啊和温度。可能不是说所有你都能推出来，因为是吧？就是说，也可以，就是说，你就可以把你的毕业论文的那个调研的内容聚焦在宇宙演化的历史。这也是非常有趣。它现在有一幅图，不就是有一个什么类似于盆子一样的，是吧？这样子长的，它每一个时间段有那个对应的能量啊、温度啊，这是多少？能把这些逻辑理清楚。我觉得也就够了，就抓住一点，把它深入的抠下去，就可以作为一个本科毕业的调研任务了。就是你这样的话，你就可以调整你这个方向。如果我是说打几个比方，你可以以这个为例子。好，你下面接着讲。对，然后刚也说到那个太初核合成，就是这个 BBN 阶段，它这个时候的，在这个核合成之后的温度是大概是这个4MeV，就这个产生了这个宇宙微波辐射的一个温度，就也是目前我们能够观测到的这个宇宙最早期的一个我们所能观测到的数据，就是在这个 BBN 之前，就是这个温度大于4MeV之前的那个时期就我们得不到观测数据只能靠这个数学推导。这就是暗物质它所讲到的一个特性。一个是假设就是认为它是长久稳定的，或者说它的衰变寿命远远大于宇宙年龄，所以它目前还特别稳定的存在着。那第二点是关于它的反对者，就是有2个模型来反对这个观测的这个暗物质，就根据那个引力随着这个半径的增加没有怎么减少，就这个人他提出了这个模型，就修正了原来的牛顿力学，把这个F等于 ma 多加了一个项，然后这个项在 a 远远大于
它给定了一个 A0，就这 A0特别小的一个加速度。在这个特别远远大于它的时候，就这个就等于1，就我们现在太阳系我们正常的时候所感受到的，就和牛顿力学没什么区别。但是在星系团那个尺度的时候，这个就不能忽略，它就会演变成这样一个式子，最后会导致这个速度 v 就基本不变化，不会随着半径的变化而变化。就它的这个理论符合了我们对那个星系尺度的观测。然后第二个理论，这个理论 Tevis 就是增加了那个广义相对论的成分，就比这个莫的模型要多了一个广义相对论。但他们在解释我们新发现，也不算新发现，04年发现的这个星系团当中的一些现象的时候，不能得到完整的解释，所以还是少部分人能够会支持它，大部分人还是接受我们这个暗物质。第3点是认为暗物质基本上不会和光子有任何作用，不管是发射、吸收还是反弹。那为什么这样子？就有人提出说，它可能这暗物质有很小的电荷量，但同时又具有比较大的质量，所以导致我们就即便它能够和发生一些电磁作用，但目前我们还探测不到它的这种微小作用。再一个是认为大部分暗物质不能通过辐射光子啊，或者辐射一些粒子，然后变得更慢，速度更慢，能量更低。但也认为小部分的暗物质是可以这样子的。最后，我觉得这里就让我很匪夷所思，就是认为暗物质的最低质量是大概是这么多，但上限是这么多，上限是我算了一下，有1/10个月球的质量。这是一个我觉得比较奇怪的感觉，就有点反直觉。就一个单个暗物质的质量相差80个量级。他说的单个说的大小吗？还是什么？大小。你说的单个指的是什么？就是一个暗物质的粒子。也就是说，它假如暗物质存在这种组团，是吧？一个暗物质这种卫星一样的，它上限可能是能达到10个48次方之一，那相当于一个复合的东西了，是吧？是凝聚起来一起，相当于 PEC 一样，这样结团在一起。它这个有实验的这个限制吗？实验限制？我觉得这个是不是纯粹用那个 Lake density 推的？会不会？10的48次方之一呀。它可能是这种叫发级大面，它是小质量的呀。对，小质量。一个10的48次方之一，它有没有什么模型？因为这些它都是基于它的模型。一些模型计算出来的。对。不同的模型，那个其实就是有一个图嘛。暗物质的一个相互作用，然后一个是质量和坐标，它可以分布是很广。对。我回去看一下。就是像暗物质、暗能量这个东西，大家我们都处于那个盲人摸象阶段嘛。你可能你摸到的是尾巴，他摸到的是脚，他摸到的是鼻子，所以大家都可以各说各的。现在还是一个开放的领域。再下一点是，一般认为他们彼此没有碰撞，但也有说法说，其实他们可以有比较明显的相互作用，然后他给出了这样子的一个公式，说它是有这个相互作用的上限取决于这个求暗物质粒子的平均自由程的长度，就让它平均自由程足够长。就能确定它这个相互作用的上限，但这个似乎又和暗物质的密度在宇宙空间中的密度相关嘛，所以就有人认为它可以是有相互作用的。
像你看你的那个地支这一点啊，有热暗物质、冷暗物质、温暗物质。这里面也可以就是说作为那个一个就是说突破的课。你把比如现在的现有的热暗物质的这些模型，比如中微子啊，它是热暗物质的一种。但是单独有热暗物质的话，它很难解释现在的这个density 这个东西。所以它最多只能作为一部分成分。然后冷暗物质啊，比如它可以是混合，就是说弱浆物质那个重质量的粒子。还有温暗物质啊这些。多星中微子。对，就是各种这些就是归类啊，研究一下每一种的模型的优点啊和它的局限性啊，还有它的实验的限制啊，还有它的探测的手段啊这些，也可以就是说，就是对这个它的各种种类，热暗物质有哪些东西？冷暗物质。第二部分就讲这个。对，可以，就是这一部分也可以专门的、仔细的调研，把它归类清楚了啊，也可以作为一个完整的本科毕业论文。对，就热暗物质，就是热的，就是速度足够大，接近光速；冷的，就是远远小于光速，然后用来解释目前宇宙形成的一些结构。然后最后一点是，认为大部分的暗物质是来自那个太初核合成之前的产物。对，今天就先讲这么多。